毛泽东的这一手，我早就料到了。美国人毛泽东的这一手，我早就料到了。美国人自以为很精明，可对付毛泽东，还幼稚得很。可我们要阻止中共拥有核武器，不靠美国人可是不行啊。这些我知道，但这也必须让美国人明白，要想阻止中共去拉苏联，是行不通的。前几个月，肯尼迪派特使赴莫斯科，跟赫鲁晓夫秘密商讨，共同阻止中共搞核武器。可结果呢？赫鲁晓夫居然给拒绝了。毛泽东说赫鲁晓夫愚蠢，是个机会主义者。我看美国人应该听听毛泽东的忠告才是。先别管毛泽东说什么，我有一项特殊任务要交给你，请父亲吩咐。你亲自去一趟美国，到白宫游说肯尼迪总统，让他务必拿出一个阻止中共核武器的方案，一个切实可行的方案。是，我们这一回就是要跟美国联起手来，共同打击中共核设施，让他胎死腹中。老程啊，我们3次没有打下U2来，可惜呀，真是非常可惜。不管哪个营的指挥官，当时只要思想解放一点，胆子再大一点，敢于压近天线的距离，那 U2肯定是逃脱不了。本来我们过去打埋伏，搞口袋战术，都知道把几个部队进行分工，你负责拦头，他负责杀尾，剩下的从两边过来掐腰。可这一回，我们恰恰把这一套都丢了。是啊，我们通过这次教训，大家要对什么是集群，什么是集群作战要有个明确的界定，不能只把几个营拢在一起就叫做集群了啊，而是要把几个营拧成一个有机结合的整体，或者叫做合成作战体系。在这个体系中，有主攻的，有助攻的，还有佯攻的。只有这样，我们才能打出真正的战术来。老刘啊，你这个想法很好。那我们就再来一次排兵布阵吧。9月30日，刘亚楼、程军等空军领导向总参递交了新的作战方案，准备把导弹营机动到衢州、江山、上饶、益阳地区设伏。这个方案得到了贺龙、聂荣臻、叶剑英3位元帅和罗瑞卿总长的批准。10月下旬，导弹各营向指定阵地进发，2营的设伏地点是在上饶。1963年10月31日，蒋介石迎来了76岁生日。父亲，我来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们的飞行员叶长地少校。欢迎你，欢迎你，我们的战斗英雄。来，我也向大家隆重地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们的黑猫中队的飞行员叶少校，曾多次荣获战斗英雄的称号，上个月还荣获了飞虎奖章。我们的叶少校一直对党国是忠心耿耿的，他所从事的危险事业，不是我们常人所能想象的。我想我们在座的诸位还没有谁敢到大陆去吧？可我们的叶少校，他常来常往，堪称我们的孤胆英雄啊！谢谢，谢谢。叶少校，叶少校是我今天特意请来的客人，我要和这位战斗英雄合个影，以作我的生日纪念。
总统的这份生日纪念，寓意深远呐。好，好！愿我国民革命军的全体将士，都能像叶少校那样，敢于深入虎穴，为我们立功。父亲，叶少校明天就要再次深入大陆，到大西北去侦察中共的核基地。航线都确定了吗？报告总统。啊，叶少校，坐下说，都坐下说。谢总统。航线跟上次的一样。和上次的一样？是。你不是在西安已经侦察到共军的3个导弹营吗？啊，父亲，是这样，我们昨天已经跟美军顾问做了仔细的研究，我们认为他们肯定会认为我们已经发现了他们的导弹营，因此势必会转移阵地。可这条航线是我们使用最多的，危险也是最大的一条。报告总统，越危险的也越安全。共军以为这条航线我们不敢去，可我们偏偏去。好有胆识的年轻人。共军就是擅长打游击战术，打一枪换一个地方，我们就给他来个将计就计，是吧？总统，您就等着我胜利归来吧。叶少校，你的责任是很重大的。美国总统肯尼迪最后是否会下决心，很大程度上就取决于你侦察回来的情报啊。是。叶少校，我一生从不喝酒，你作为即将出征的军人，也不能喝酒。今天，我就以水代酒，敬你一杯。总统对我如此看重，我万死不辞。愿上帝保佑你，祝你成功。祝你成功。谢谢。为了便于指挥，刘亚楼专门在上饶组建了集群指挥班子。11月1日，成军亲自在上饶集群指挥所召集导弹营各营长政委开会，统一思想，贯彻尽快战法的具体实施。恰在这时，指挥所接到南京军区空军的通报，发现U2飞机入侵。报告，目标从龙游、汤溪之间穿过，从航向上看是要飞向大西北。这个敌人来得好快啊！我们刚刚到阵地，部队还没有做好打的准备，现在要打，时间不够，太仓促。不过，既然敌人的目标是大西北，一去一返，至少要5、6个小时。我们是抓紧时间，5、6个小时做好战斗准备，在U2返航时投入战斗，还是等他下一次来再打？老程啊，那你的意见呢？是等敌机返航时再打，还是等他下一次啊？我的意见，等U2返航时再打。这时敌人比较麻痹啊。那等返航时打他，时间来得及吗？来得及啊。好，只要你们有信心，我跟政委商量一下，马上给你打回去。好。这边你看，应该往这走吧，应该往这里走。喂，我是程军啊，研究决定了吧？决定了，打回窜之敌。这样有个好处，U2飞机在完成侦察任务之后，飞行员势必放松警惕，这样一来，就对我们的制服创造了有利的条件。明白，抓住战机，打回窜之敌。好，等待你们的好消息。是。奶奶的，这回赶上了。怎么样，决定了吗？同志们，刘司令
已经同意打回窜之敌了。太好了，太好了！你们马上回去向自己的部队下达命令，做好战斗准备。是。3个多小时后，尤尔完成对大西北的侦察，从鼎新开始返航。飞行员叶长帝此时果然心情轻松，以为自己马上就要大功告成。报告，尤尔飞机从大西北侦察后返航，目前从湖北的老河口向武汉方向回窜。从航线上来判断，尤尔飞机仍有可能是沿着以前的老航线，经兰州、西安、老河口、武汉、九江，从上饶至衢州一带返航，飞入上饶集群火力网的可能性很大。同志们，我们捕捉战机的时候到了。这一次，我们绝不能让他再溜走了。对，我把话说在前面，只要在有效火力范围之内，你们就大胆的打，错了，由我负责。但是，要贻误了战机，你们要负责。大家看，这一仗打开天线的距离，主打营定在36至38公里，这个距离不能变。佯攻营一定放在45至50公里，大家4个营在一起，有主攻的，有助攻的，有佯攻的。大家一定要树立起一盘棋的整体作战思想，不管哪个营打下敌机，大家都有功。明白了吗？明白了。好，立即投入战斗。敬礼。情况怎么样？天营已经做好战斗准备，兵器良好，人员已经全部进入战斗岗位，雷达已经捕捉到目标。距离多少？距离我们还180公里。时间紧迫，我长话短说。集群指挥所决定，这一仗要坚决使用近快战法击敌，开制导雷达天线的距离要压到37公里以内。我们可是苦练了大半年了，检验咱们的时候到了。明白。都回自己岗位上去。是。因为导弹2营始终没有开启制导雷达天线，尤尔飞机里的第12系统也就没有报警。这次侦察如此之顺，叶长帝不由暗自庆幸。他万万没有料到，他已经一头扎进了一个专门为他准备的火力网。目标通过景德镇，调整航向，对准上饶飞行。好，现在距离多少？70公里。前置法，导弹3发，37公里处开制导雷达天线，捕捉目标。请报告目标坐标。怎么回事？丢失目标。报告，松九雷达丢失目标。丢失目标，情况紧急，抓不住他就溜了。妈的，最关键的时候偏偏发生这种事，千钧一发呀！我建议放弃松九雷达，请406雷达测报目标坐标。好，就这么办。406雷达测报目标坐标。我是406雷达，目标35公里。前进多少？来不及计算了，目测航路捷径是5公里，距离35公里，航路捷径5公里。请开制导雷达天线。报告，发现目标，抓住他！抓住了。导弹3发，发射！有导弹。报告，消耗导弹3发，击落尤尔飞机1架。严振华同志，你们这仗打得好啊！我祝贺你们，祝贺2人全体同志，一箭报3仇啊！捷报传到北京，
刘亚楼司令当即赶往上饶，亲自主持召开庆功大会。他在会上说了番风趣而幽默的话。前天，蒋介石祝寿，我们给他送了个礼。国民党正在开中央全会，我们又给他来了个下马威。干得好啊，同志们！我希望你们再接再厉，为党和人民再立新功。父亲，叶少校有消息了吗？还没有。不知道是死是活呀。父亲，您不要想得太多。总会有消息的。一个战斗英雄，你看看，多么英勇的一个年轻人，多么可惜，可惜呀！你和白宫接触的事情有结果了吗？没有。父亲，我怎么觉得肯尼迪总统对向中共的核设施实行打击的计划仍然举棋不定呢？或者说，他还没有确定具体的时间？这些自以为是的美国人呐，非等中共的原子弹炸响了，他们后悔都来不及了。叶长帝没有死。他从飞机上摔出去后，降落伞自动打开，让他捡了条命。作为第一个被抓获的U 2飞行员，他受到了优待，并在相当长时间里生活在大陆。父亲，父亲。静儿，父亲，出大事了。怎么了？电视里正在播美国总统肯尼迪我打开给您看看。11月22日，美国总统肯尼迪去德克萨斯州发表演说，不料在途中遇刺身亡。刺了，静儿，这……美国有关方面正在进行调查，估计是他们国内的人干的。静儿，父亲，你一定知道中国的一句成语“兔死狐悲”吧？知道，父亲。我想，你跟肯尼迪协商好的，要空袭中共的核设施，现在恐怕得终止了。父亲，我也正在为这事担心。肯尼迪一死，他的继任者首先要应对国内的局势，恐怕顾不上这个计划了。这真是谋事在人，成事在天呐！这老天为什么就不肯眷顾我蒋某人呐？父亲，要不我再跟白宫方面联络一下，也只能是尽力而为了。
明知是不可为而为之，不是英雄本色。去吧，静儿。愿上帝保佑我们。是，父亲。继任肯尼迪坐上总统宝座的约翰逊，刚刚走进白宫总统办公室，就接到了一份绝密电报，是美国侦察卫星发回的情报。中国在青海高原正在进行原子装置试验准备。总统先生，这赫鲁晓夫不是说过吗？他们中国想要造出原子弹，起码还需要20年。是，可是台湾方面……好了，有关这件事情我们以后再谈吧。我要准备演说了，很抱歉，你先出去吧。是，去吧。约翰逊对近在眼前的中国即将爆炸原子弹不屑一顾，转身做他的就职演说去了。他的冷漠并非完全出于傲慢，其实更深层的原因在于，他和高层决策者都意识到，美国单独采取行动将冒很大的政治风险和军事风险。1963年11月，缩小了1倍的原子弹模型总装完成，可以进行整体模型爆轰试验。这个试验的目的是为了检验爆轰试验过程的数据是否满足理论设计的要求。除了没有装核材料，缩小了的原子弹模型一切都是真的，所以又叫原子弹冷试验。仔细检查过了吗？没问题了吧？没问题，都检查完了，可以开始试验了。好，把它抬出去。慢，怎么了？你们等等，等等。他这是怎么了？这个模型娇贵得很，搬动的时候不能有任何震动。我想，他肯定是想到什么好办法了。来了来了，来了！拿毯子干什么？毛毯啊，这可是咱们的宝贝，碰不得呀！哎，小陈这个办法好，我们先把它裹上。哎，好，一床毛毯够吗？外面的路没有修好，坑坑洼洼的。如果我们现在把它搬上车，车子一颠簸，万一爆炸了怎么办呢？就是是啊，这要是爆炸了可不得了。大家想想，还有没有其他的办法？有了，我想到一个土办法。同志们，你们说我们像不像是在抬轿子？像，太像了。那她就是我们的新娘了。我们就抬着我们的新娘出嫁了。我来喊号子，大家准备好了？好。升起腰啊！嘿呦！迈大步啊！嘿呦！出大汗呐！嘿呦！向前走啊！嘿呦！中国人呐！嘿呦！真争气呀！嘿呦！新中国呀！嘿呦！有希望啊！嘿呦！中国原子弹的冷试验，为了给原子弹减小震动，他们用带有弹簧的沙发把原子弹固定在上面。就这样，用颇具中华民族传统文化风俗的运输方式——抬花轿启程了。都不要慌，稳住啊！老王啊，有你在啊，我们都不慌。应该说，有你们2个年轻人在，我这老头子胆气也壮了。我们这是新娘子出嫁，喜事儿啊！是喜事儿。是啊，好的，怎么样啊？来一段。好，那我这来段《空城计》怎么样？好。唱个嘞嘴，唱个嘞嘴，唱个嘞嘴，唱。我本是我
果说这是一个奇特的婚礼的话，那么荒原上这一声春雷般的震响，就是婚礼最璀璨的烟花。成功了！成功了！就是你了！成功了！太好了！成功了！成功了！祝贺大家！祝贺大家！祝贺大家！现在我心里有底了。你呢？你呢？心花怒放，心花怒放！祝贺你，祝贺你！是。哎，你们看，你们看，小邓乐得说不出话。原子弹总体理论设计获得了原理性试验成功，小邓。你现在是功德圆满呐！黄老，等我们战胜了这家伙，你再说功德圆满吧。对，有了这次成功，炸响真家伙，我看已经没有问题了。好啊，咱们现在要争取的就是时间，咱们一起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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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迈进1964年，原子弹研制加快了进程。1月。兰州浓缩铀工厂生产出了第一批合格的浓缩铀铀235。4月，加工出第一套原子弹核部件，炸响原子弹所需的核心材料有了保障。1964年4月11日，在第8次中央专委会议上，周恩来最后决定，中国第一颗原子弹装置爆炸试验采用塔爆方式，要求9月10日前做好所有准备。中国的原子弹真正到了箭在弦上，一触即发的时候了。这次试验，我们力求做到保响、保测、保安全，一次成功，我们一定要成功。6月6日，第一颗原子弹正式试验前的全尺寸爆轰模拟试验在试验基地进行。这次试验除了没放核材料外，所有的部件都跟真原子弹一样。全尺寸爆轰模拟试验取得了成功，这意味着真玩意儿炸响的日子已经指日可待了。与此同时，导弹研制也在紧张地朝前迈进。哟，西明同志，你来了。你好啊，蒋英同志，钱院长找我谈些事情。刚才我在门外听见你的琴声，实在是太优美了。夸奖了，请。好。雪森，雪森。哦，西明啊，西明同志来了。你来的正好，来坐。那你们聊吧。好，我们讨论点事儿，你接着谈。我弹琴不影响你们吗？不影响，有音乐伴奏，我们会弹得更带劲儿。那好吧。钱院长，你们两口子一个是搞科学的，一个是搞艺术的，风马牛不相及的两个人糅合在一起，和谐得很呐。我觉得这是我的运气。一个搞音乐的妻子，她经常给我介绍音乐艺术。这些艺术中所包含的诗情画意和对人生的深奥的理解，使得我丰富了对世界的认识，学会了艺术的广阔的思维方法。这么说，这科学和艺术在思维上也可以结合在一起。受到这些艺术的广阔的思维方式的熏陶，能够避免死心眼儿，避免机械唯物论，想问题能够更宽一点，更活一点。所以在这一点上，我要感谢我的妻子。难怪你呀，你的思维那么开阔活跃，原来跟音乐有关呢。好了，言归正传，我们讨论一下这个意见书。我设想啊，我们的弟弟导弹发展规划，从1965年到1972年，这8年时间里，要研制出东风2号中近程导弹、东风3号中程导弹、东风4号远程导弹、东风5号洲际导弹。8年4弹，这个进程够快的。洲际导弹我们先不说了，光远程导弹射程就要有8000公里，而现在我们仿制成功的东风1号才550公里，这对我们的要求很高啊。东风2号地面试车一切正常，再过几个月我们就可以实弹试飞了。如果要是成功的话，咱们今后的这条路就好走了。东风2号是关键，我们一定要拿下。
根据这个规划，我们研制导弹的进程要用火箭的速度往前飞才行。这一年春节，毛泽东专门请钱学森到中南海他的住处谈话，向他了解导弹研制的有关情况。您说到哪儿去了？您这是高抬我呀！来，请坐。今天啊，我们是随便聊聊。我们搞原子弹，也有成绩啊。是的，主席，这方面我也知道一些。恐怕不只是知道一些吧。原子弹主要是在二级部干，我有时候也参与一些决策或者人才方面的参谋工作。主席，我主要是做运载工具的。知道。你们搞了1000公里的，将来再搞2000公里的，也就差不多了。美国在东南亚新月形包围圈上有些基地有2800公里的距离，可以到夏威夷。他们有一个基地4000公里都不止。是够远的，不过再远，总可以找出对付他的办法。对，对付导弹，我看总是要搞防御的，搞山洞，钻进去，到地下就不怕他了。我们正在遵照主席的指示，先组织一个小型的科学技术人员小组，研究一些防弹道式导弹的方法和技术途径。但是现在看起来，由于目前的技术条件不够，还不能开展设计工作。有矛必有盾嘛。搞个小班子，专门研究这个问题。5年不成10年，10年不行15年，有志者事竟成啊，总会搞出来的。主席有这么大的决心，那我们的信心就更足了。管他什么国，管他什么弹，敌人有的我们要有，敌人没有的我们也要有，我们都要超过他们。毛泽东的这番豪言壮语给钱学森留下深刻影响，激励着他去实现他亲手绘制的导弹事业的壮美蓝图。4个月后，钱学森即风尘仆仆赶往大西北的导弹发射基地，主持东风2号试飞工作。小伙子们，你们都来自繁华的大都市，到这里还不太习惯吧？钱院长，您在这儿待了这么久，肯定早就习惯了吧？我是习惯了。你们知道吗？在这个戈壁滩里，有一种叫做沙棘树的植物，十分令人敬仰。它不怕风沙吹打，它也不怕烈日灼烤，在贫瘠干旱的荒漠里扎下根来。它所吸取的养分仅仅可以维系它的生存，但是它能够顽强地活下来，而且还结出一串串小而涩的果实。钱院长，您的意思是不是说我们是温室里的花朵啊？温室里的花朵是经不住大自然的考验的。小伙子们，你们要像这戈壁滩上的沙棘树一样，要在这扎下根儿来，开花结果。在这里生活的意义，不是生存，而是创造，是开创一项崭新的事业。钱院长，您说的对。这里以前是一个古战场，有多少将士远离家乡，行正义之师，横刀立马，冲锋陷阵，抵御外侵。现在，我们为了保卫祖国，我们手中必须拥有现代化的防御武器。但是，要搞成这些武器，靠谁呢？靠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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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我，靠所有参加这次工程的科学技术人员、解放军指战员以及工人同志们。一句话，要靠所有甘愿为这种武器献出终身的人。是的。同志们，我们请钱院长给我们讲讲他在美国的故事，好不好啊？好。
我在美国的故事没什么意思，我给大家讲一个我们的祖先搞科学发明的故事。好，那是明朝成化年间的事儿，有一位富家子弟叫万虎，他饱读诗书，但是不去投考，因为他不爱当官，他爱科学。他最感兴趣的是中国古人发明的火箭和火药。他想利用这两种具有巨大推动力的东西，将人送上蓝天，去亲眼观察高空的景象。为此啊，他做了充分的准备。有一天，万虎手持2个大风筝，坐在一辆捆绑着47支火箭的蛇形飞车上。他让仆人点燃第1排火箭，仆人害怕了，不敢去点。万虎就问他为什么呢？仆人说：“主人，若是飞天不成，恐怕主人的性命就难保。”万虎仰天大笑，他说道：“飞天，乃是我中华1000年之夙愿。今天我纵然粉身碎骨，血溅天疆，我也要为后世闯出一条探天的道路来。你等不必害怕，快来点火！”仆人们只好服从万虎的命令，举起了熊熊燃烧的火把。只见蛇形飞车的周围烈焰腾腾，浓烟滚滚，轰的一声巨响，蛇形飞车徐徐升向半空。正当地面的人群发出欢呼的时候，第2排火箭自行点燃。突然，横空一声巨响，那飞车变成了一团火。万虎从飞车上跌落下来，手里还紧紧握着2只着了火的风筝。那后来呢？后来，万虎就长眠在鲜花盛开的万家山，他所进行的飞天事业也就此停止了。明朝以后，特别是到了近代，我国的科技事业日趋落后，以至于遭受列强的欺辱。但是，万虎开创的飞天事业得到了世界的公认。美国一位叫詹姆斯·麦克唐纳的火箭专家称中国的万虎为青年火箭专家，是人类有史以来第1位进行载人火箭飞行尝试的先驱。他所发明的蛇形飞车也是人类有史以来了不起的发明。原来我们的祖先那么的了不起啊！是啊，早在明代，我国便发明了2级火箭，多级火箭为我国首创，是人类火箭技术方面的重大突破，是现代多级火箭的先河。原来我们中国人还是火箭的先驱啊！是啊，我们的祖先发明了火药，曾使中华民族雄居世界1000年。又是我们的祖先首创了多级火箭。现在，在现代火箭面前的我们，作为他们的子孙，能永远落在洋人的后边吗？不能，绝对不能！一定要赶上去！对，我们现在就赶上去，让我们的东风2号飞上蓝天！好！1964年6月29日，东风2号导弹矗立在发射架上。15分钟准备。报告，导弹发生故障。什么故障？导弹推进剂发生气化。气化？那发动机的燃料就不足了。燃料不足不能发射呀！立刻停止发射。是。 6月的西北高原正是高温季节，灼热的阳光烤制着导弹，致使推进剂体积膨胀并急剧气化。燃料不足，发动机工作的时间就会大大缩短，导弹的射程将大大减少。这就意味着我们的导弹根本不可能射中目标。难道我们的东风2号又要经历一次失败？从前年第1次发射失败到现在，已经有2年多了。这2年中，我们花了多少心血？我们又要白费了。钱院长，我们不能再失败了，一定要想出办法来。东风2号真是一波三折，
经过失败后2年时间的艰苦努力，眼看就要试飞，却又出了这样的意外。难道中国人自行研制的导弹又将折戟沉沙吗？钱学森真是忧心如焚。加大燃料注箱，不可能。增加压力，把燃料灌进去，也行不通。这该想的办法我们都想到了，就是没有一个可以解决问题的。我觉得我们的思维进入了一个死胡同，我们应该想一种非常规的办法。田院长，我有个办法。哦，什么办法？我计算过了。这样从燃料箱里泄出600公斤燃料，这枚导弹就可以命中目标。田院长，我有个办法。田院长，我有个办法。哦，什么办法？我计算过了。这样从燃料箱里泄出600公斤燃料，这枚导弹就可以命中目标。什么？现在是燃料不够，怎么泄出燃料，反而会飞得更远，能击中目标？小王啊，你这么一说啊，我们都被你说糊涂了，这违背常识啊！你说说你的道理。好，我是这样认为的。在高温下，发动机的节流特性会发生变化，泄出燃料减轻了导弹的总重量，这样呢，不但不会影响射程，反而会射得更远。我不信，你这话简直就像绕口令。同志哥，这是导弹试飞，不是说绕口令。我相信我的办法一定能行。哎呀，你这个同志啊，胆子也太大了，真是天方夜谭嘛！钱院长，再不拿出办法来，这枚导弹就要变成废铁了。是啊，导弹报废，我们该怎么交代呀？有道理啊，全长，想出办法了。你叫什么？我叫王永志。王永志同志，我看你这个办法行。钱院长，您支持啊？这太冒险了，万一失败了怎么办？我来承担这个责任。还有我。好，张总指挥。张总指挥，走吧，走，艾平同志。我都听见了，我不懂技术，但我相信学森同志的话。总理和聂总不止一次地说过，技术上学森同志说了算，所以我这个总指挥啊，听他的啊。谢谢艾平同志，我更要感谢这位小王同志，了不起的逆向思维啊！这就是科学的探索。好，那还等什么？马上干吧！如果成功了，算你们的；失败了，算在我的头上。我向中央做检查。张总指挥给我们吃定心丸了。这个责任，我们大家一起负。对，我是技术组负责，我来承担。我们就按照王永志同志的建议，泄出600公斤燃料。钱学森在关键时刻接受了一个大学毕业不久的年轻工程师的意见，并且承担起因此带来的所有责任，使王永志激动万分，也使在场的人无不动容。燃料泄出后，导弹发射的准备工作迅速完成，进入发射程序。学森同志，可以开始吗？可以。准备发射。是。东风2号导弹终于发射成功，准确命中了1000多公里外的目标。谢谢你。王永志同志，我要感谢你，你是东风2号的大功臣呐！同志们，我要为你们庆功，为你们庆功啊！请钱学森同志给我们讲几句。同志们，如果说2年前我们还是小学生的话，那么现在我们就是中学生了。短短的2年时间，大家就努力提高到中学水平，不简单。钱学森同志说得好啊，经历过失败的成功才更可贵呀。
同志们，今天的成功是要写进历史的，它是我们导弹发展史上一个伟大的转折点。对这个伟大的转折，我要喊2句口号：科学万岁！科学家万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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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科学万岁！这王同志不简单呐，年纪轻轻就敢于逆向思维，真是青出于蓝啊！钱院长，别，今天的事怎么夸你都不过分，解决了大问题。最主要的是让我看到了你们年轻一代的成长，长江后浪推前浪。好，钱院长，您的学问和为人一直是我们的榜样啊！别说这些，我今天来主要是想跟你好好聊聊今后导弹研制的一些问题。是吗？好啊。钱学森对年轻一代科学家的扶持不遗余力，从那时起，王永志成为钱学森极为看重的人才。1978年开始研制中国第2代战略火箭，钱学森亲自点将。第2代战略火箭让第2代人挂帅，让王永志担任总设计师。王永志没有辜负钱学森的期望，出色地完成了任务。90年代初期，钱学森又推荐王永志担任载人航天工程的总设计师。他说，王永志年轻的时候就露出头角，大胆地进行逆向思维，跟别人不一样。从U-2飞机侦察到的情况来看，中共的飞弹试验正在不断向前推进。更为可怕的是，他们的原子弹也进入了关键性的试验阶段。等毛泽东搞出了原子弹，我们反攻大陆就完全成了100%的空话。是啊，恐怕到了那个时候，连美国人也会顾及毛泽东3分呢。这件事，美国人不能置身事外，他们必须出手干预。那父亲的意思是，让黑毛中队再去仔细的侦查，把中共在西北的核基地全部搞清楚，交给美国人，让他们看看，再这样下去，他们就是养虎为患了。父亲有所不知，我们已经连续损失了2架U-2飞机，黑毛中队的士气现在已经大受影响。难道就没有一个敢为国家赴汤蹈火的高空骑士了吗？是有一个，那个飞行员说，大陆的飞弹是打不着他的。他叫什么名字？他叫李南平，而且飞行技术确实非常过硬。他是我们的头号王牌和双料英雄。金国有这样杰出的人才，你还担心什么？也许是我多虑了，父亲。可是，一个李南平，毕竟一个就够了。只要他能成功，就可以重振整个黑猫中队的士气呀。父亲所言极是，但是根据规定，李南平已经超出了大陆侦察的次数，可以调出黑猫中队。即便是他自己愿意再去执行任务搞侦察的话，这张王牌一旦拿出去，万一……没有万一，必须成功。金国，去告诉李南平，我要亲自接见他，就在桃园基地。是，父亲。这位就是李南平中校。我听说你从来都不怕中共的导弹，能告诉我这是为什么吗？报告总裁，我12次驾驶U-2飞机到大陆侦察，他们连我一根汗毛都没碰到。李南平中校曾经3次荣获克难英雄称号。了不起，真了不起，果然是英雄气概啊！李中校胆识确实过人。8年前，他驾机到大陆沿海侦察，途中飞机不幸被击中受伤，李中校硬是把飞机开到冲绳迫降，这令美国军方都大为赞叹。不是我李南平狂妄，
我认为，共军的导弹部队没什么高明的操作技术。陈怀、叶长地之所以被击落，那是他们的技术不行，操作不当。要是共军的飞弹敢打我，我照样把情报送回来。豪言壮语，豪言壮语啊！按规定，驾驶U2飞机到大陆侦察10次，就可以离开黑毛中队。我侦察的次数已经到了12次，但是为了表示我对党国和领袖的忠心，我愿意再飞几次。大陆的飞弹能奈我何？谢谢你，年轻人。此时，导弹2营正在福建漳州设伏。李南平狂妄的挑战激怒了刘亚楼，他亲自去见岳振华。来，看个东西，看看吧。这人是谁啊？李南平，台湾国民党头号王牌。他扬言什么？我们的导弹永远奈何不了他。放屁！跟我们叫起板来了。振华，你要是碰上李南平驾驶U2飞机，把他打下来，那你们才真有本事。好啊，司令员都用上激将法了，我应战。他敢来，我一定把他打下来。军中无戏言呐！司令员，我岳振华现在就立军令状。好，现在我正式接受你这个军令状，岳振华同志。1964年7月7日，蒋介石一下子派出2架U2高空侦察机和1架RF-101低空高速侦察机对大陆进行侦察。李南平踌躇满志地踏上了他挑战我军导弹的冒险之路。我说老陈啊，这同一天里出动2架U2飞机，还有1架RF-101，这可是非常罕见呐。这个 RF-101也很不好对付，低空高速，雷达不易发现，像个鬼影子，一下就没了。我们的战士把它叫做妖洞妖。洞里的妖怪那是不好打呀，不过他要是敢来，我们就奉陪到底。他们这次的航线呢，都冲着漳州过来，我看2营有戏。跟我们叫板的李南平很可能就在U2飞机上。岳振华是立下军令状的，这一次就看他降得住降不住这个狂妄的家伙。道高1尺，魔高1丈，我们就等着瞧吧。想什么呢？我感觉李南平就在U2上。能肯定是哪一架吗？现在还不能确定，不过等一会儿，狐狸尾巴会露出来的。喂，我是刘亚楼。司令员，我是岳振华。岳振华同志，现在这3架敌机都有可能往漳州方向窜入。如果 RF-101先来，你们就先打，但不要忽视打U2。低空的先来，打3发导弹；高空的来了，剩1发导弹也要打。明白。中午时分 ，RF-101和1架U2分别飞离大陆返航，天空中只剩下李南平驾驶的那架U2飞机。剩下的这架U2飞机从汕头方向入海，看样子是要溜啊！这个胆小鬼！再看看，要提防他杀个回马枪。狡猾的李南平果然杀了个回马枪，但他没有料到，这一个回马枪却成了他的不归路。好啊，天马行空，独来独往，这个飞行员自信得很啊！可惜啊，他太自信了。会不会是李南平？我看8成是他，应该是他。这一次我叫你这个不怕导弹的家伙尝尝厉害。嘿嘿，老子偏偏杀回来。共军的导弹也就这么回事，动不了老子的一根汗毛。目标距离32.5公里，开天线，捕捉目标，目标锁定32公里，发射。
换班。不可一世的李南平就这样死了。事后，我军检查U-2飞机的弹射椅，发现跳伞座椅的弹射筒里根本就没装火药，因为负责U-2维护的是美军地勤人员。根据这一情况分析，估计是美国军方担心飞行员跳伞被俘，供出秘密，特意做了手脚。由于死者身上没有任何证件，只有一枚戒指，他到底是不是李南平，身份还无法确认。坐吧。是。长胖了，在这里过得怎么样？谢谢。谢谢政府宽大。我今天来，是请你帮我辨认一样东西。哦。这枚戒指你见过吗？叶秋英。叶秋英是谁？你知道吗？你们竟然把他给打下来了！他？莫非是李南平？就是李南平。这个叶秋英是李南平的妻子，这枚戒指是他妻子送给他的。你跟李南平很熟？是，很熟。我们一块在美国受训，又同在黑毛中队。李南平技术高超，胆子也大。他常说，共军的飞弹打不了他。打不了他？这回还不是被我们打下来了吗？是。你们的空军真厉害，厉害。长官。李南平确实死了，但是他死得很勇敢。父亲，您不要太难过。黑猫中队将继续完成使命。中国大陆的天窗迟早会彻底关闭，黑猫中队的使命也该结束了吧？父亲，难道您真的这么悲观吗？不，你错会了我的意思了。我是想让你站得高一些，看得远一些。在当前国际形势稍纵即逝的情况下，你必须保持战略眼光。作为一个统帅，在任何困境下，首先你不能言败。所以，在中共的原子弹炸响之前，必须要实施反共计划。金儿，还有一句话你务必要记住：与其在台湾被困死，不如堂堂正正的死在大陆。与其被那些所谓的美国朋友出卖而死，不如轰轰烈烈的战死在沙场。我记住了，父亲。龙年已经过去了一半，龙腾计划还没有实施。我想问你们，虎年的虎啸计划成型了，难道今年龙腾计划也是这样的结果吗？总统，我们现在还在做着作战计划。你们的计划要制定多久？难道要等共产党的原子弹在你们头上爆炸了再拿出来吗？你们的效率太低了，根本原因就是你们前怕狼后怕虎，不敢与共军正面交战。是，请总统训示，
我还是坚持原先的作战方案，先对东南沿海实施轰炸，而引发共军的反击。5天以后，我大部队开始登陆，往沿海城市推进，并迅速占领之。总统，这个计划，参谋部门已经做过仔细研究，他们认为难度很大。现在大陆已经渡过经济难关，人心依然向着共产党，计划恐怕难以实施啊。你们这些参谋也可以说说，但是一定要说真话，不要有所隐瞒。总统，我来说。这位是段玉衡参谋。段参谋年轻有为，请讲。总统，我认为对诱发炮战弊多利少，不宜实施。空军反制如果在攻击发起第5天前实施，亦对我甚为不利。如果没有美军的支持，光凭我们的力量，就算登上大陆，也没有胜算的把握，甚至有去无回。你们几位的意见和段参谋是一样的吗？是总统。刘总司令，你的看法呢？总统，以我之见，根据我们的实力，能够保住台湾，不被共军吃掉，已属不易。所以反攻之事还是慎重为好。万一不成，恐怕台湾会保不住啊。属下冒犯总统了，可这是属下的肺腑之言啊，请总统三思。你们说的，我会慎重考虑的。父亲还没睡，你不是也没睡吗？父亲都这么大年纪了，还寝食难安的背过操劳，我这个做儿子的深感不孝啊。这个事情怎么能怪你呢？我不是说了吗？谋事在人，成事在天。这是老天不给我们机会啊。父亲的意思是？我冷静地思考过，提出的这套计划确实不易实施。经过你明天就去通知国防部，让他们暂停这套计划，重新排兵布阵吧。是，父亲。唉，父亲老了。父亲，孩儿定当全力以赴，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好了好了，这么晚了，别死啊死的，快回去休息吧。是，父亲，你也早点休息吧。或许你们这一代也完成不了我的愿望了。虎不孝，龙未腾啊！悲
夫。就在打下尤尔飞机几天后，钱学森又带领大家分别于7月9日、7月11日发射了2枚东风2号导弹，都获得圆满成功，3发3中，标志着我国的导弹事业揭开了历史性的一页。欢迎啊，欢迎我们的学森同志凯旋归来。坐。这个试验成功，证明了主席说的是对的。赫鲁晓夫撤走专家不是坏事，他加快了我国独立自主发展尖端科技力量的步伐。是啊，要不然啊，我们现在还在别人屁股后面转呢。庆功会上我就说过，如果2年前我们还是小学生的话，现在至少是中学生了。这次东风2号地地导弹试射3发都成功，很好。这是几年来，特别是1962年以来，进行了一系列深入细致工作的结果。现在我们看得更清楚了，1962年试射未成功，的确不是什么坏事。这个插曲啊，很有意义哦。对，没有那个插曲，就没有今天的成功啊。有了东风2号导弹，将来啊，再有了原子弹，如果把两者结合起来，那么原子弹就变成了真正强大的威慑性武器了。聂总又要出新题目了。学森同志啊，两弹结合的题目我交给你了，由二机部和5院共同组织论证小组，具体的牵头由你来负责。是，给原子弹插上翅膀，那就是如虎添翼，我一定全力以赴。学森同志啊，看来你又要忙活一阵子喽。啊？这栋建筑啊，陈开甲提出的塔爆方案得到了中央专委的批准，于是这座102米，当时中国最高的铁塔，以最快的速度在罗布泊核试验基地拔地而起。为了测试这次核爆炸的性质、当量、效应，在铁塔四周方圆60公里范围内布置了90多项效应工程，3000多台测试仪器，它们包括飞机中队、坦克群、钢筋水泥工程、油料库、食品供应点等等。5000多名来自全国的解放军各总部、各军兵种、二机部、中科院等26个单位的人员搭起帐篷，连营千里，日夜奋战。33000多吨器材物资从祖国4面8方运往厂区，共动用火车皮1116节，汽车1270台，行驶1851万公里，相当于绕地球462圈。执行安全防护保障任务的防化学兵头戴防毒面具，身穿胶质防护衣，全副武装，在戈壁滩上坚持天天训练。防护衣内温度高达摄氏40度以上，他们以超人的毅力顽强跋涉，谁也说不清自己流了多少汗水。为严防无关人员误入试验禁区，保障群众的绝对安全，基地的7名警卫战士沿着罗布泊最荒凉的地带徒步巡逻了8300里，在半年内每人磨烂了12双鞋。小山啊，回来了，开甲。哎，进去洗把脸，过会儿吃饭啊。开甲，快！好，趁热喝。好。
别凉了。哎呀，嘿嘿，这是好东西啊！啊，哎呦，慢点喝。烫！别急，别烫着啊。药山啊，你看，你这一天一个鸡蛋，你是把我当成特供了。开家，1天1个鸡蛋，我是必须保证的。你太辛苦太累，要不营养跟不上。药山，其实你比我辛苦。你跟我来到罗布泊，你自己要上班，还要操持家务。为了能让我吃上新鲜的鸡蛋，又养了一大群鸡，还要自己种菜。我说过，我是你的后勤部长嘛。你的工作那么重要，生活上我当然不能让你分心。啊，家有贤妻，夫复何求啊！1964年8月，由各参事单位负责人和科学家共68人组成的首次核试验委员会成立，张爱萍任主任，刘希尧任副主任。原子弹试验正式进入实战阶段。对这次试验，我提一个要求，16个字：严肃认真、周到细致、稳妥可靠、万无一失。严肃认真、周到细致、稳妥可靠、万无一失。恩来，这是什么工作呀？要求这么高？一件大事。我知道是大事，也没个具体点的。小超，你向来是不该问的事不问的。是，我也随便一说。你放心，我是个老党员了。做什么事都得从自己做起，我这个总理啊，也不能例外。我懂，你接着写吧，我等你吃饭。好。在青海221基地，原子弹部件正在秘密进行总装。停下！停下，检查一下，刚才吊车移动时闪出一个电火花。是，必须马上检查。老大，没发现问题。再试试看。好，准备开始。好，回来，再回来，回来一点。停！怪了，怎么电火花不见了？会不会只是一个偶然？也许吊车根本就没什么故障。这个问题必须要查清楚。我建议马上成立专门小组，负责查找原因。原因找不到，所有装配工作都要停下来。老邓，我们时间不够啊！时间不够就连夜抢。总理不是要求我们严肃认真、周到细致、稳妥可靠、万无一失？什么是万无一失？就是每项工作都要做到没有任何的隐患。听你的，我们现在就干。好，走。从深夜一直干到第2天傍晚，邓稼先和技术人员们终于排除了故障，吊车重新启动，原子弹部件的总装得以顺利进行。8月31日，罗布泊试验场进行了一次演练。一颗跟原子弹同样大小和质量的模型被装在吊篮里，吊上塔顶。上面风太大了，缆绳被卡住了，升降机怎么也起不了啊！咋办啊？哎呀，怎么会这样？那赶紧想办法吧。这样大的狂风，升降机无法启动，因为万一出事将危及到铁塔，后果不堪设想。而在塔顶上的工人已经20多个小时没有吃饭，也没有水喝。生命受到严重威胁。现在风太大，升降机动不了。如果一旦上去啊，这后果无法想象。是得想办法，把这些吃的喝的给同志们送上去。这里太危险，你们先走吧。这里啊，就交给我们吧。你不要多说了，上面的同志更危险，必须得想办法。升降机上不去怎么办呢？队长，我上。你上？怎么上？爬上去。能行吗？行，肯定行。以前打桩我也上去过。
上吧，来。来，背上，来，给你。好，你带上吃的东西，慢慢爬，千万要小心啊。那我上了，去吧。哎。老王，小心啊！千万小心啊！老王，坚持住啊！坚持住！来，老王，来了，过来，抓紧，来，抓紧。好样的，老王！太棒了，太好了，太好了，好样的！这时，美国最先进的泰罗斯侦察卫星拍摄到了我国大西北地区准备进行核试验的照片。中情局和国防部迅速将情报报告给约翰逊总统。父亲，美国发表特别声明，拉斯克说中共即将爆炸原子弹。父亲，对此我们是不是应该做出回应啊？让我们的发言人重新澄清一下，拉斯克的声明是不可信的。中共在3、5年之内是搞不出原子弹的。父亲，这拉斯克关于中共即将爆炸原子弹的声明是完全的痴人说梦。可是父亲，对中共的核武器研制情况，您跟美国人一样是清楚的。目前的台湾形势，我们准备反攻大陆，已经到了最后阶段，士气可鼓而不可泄。父亲，可是中共一旦真的爆炸了原子弹，那我们岂不是下不了台啊？作为一个政治家，他应该知道，在什么样的时候就说什么样的话，一切以国家的利益为重。我明白了，父亲。你应该做政治家，台湾是有希望的。大陆，我是回不去了，可是你应该有希望。报告，预演准备工作全部完成，进入30分钟准备。是，进入30分钟准备。喂，我是张爱萍。我是恩来呀。哦，是总理呀。爱萍同志，请你转告全体参加预演的人员，工作要扎扎实实，做到一步一个脚印，要通过预演去考验各种准备工作。是，请总理放心，我们一定胜利完成预演任务。同志们，总理来电话，要我们通过预演训练人，考验各种准备工作。总理在时刻关注着我们，大家有没有信心呢？有。好，各就各位，预演开始。是。8月30日，在罗布泊试验场区进行了综合预演，从原子弹的运输、装配、控制、测试到侦察、取样、回收等各个环节进行了全面演练。9月3日，周恩来召张爱萍、刘细尧、邓稼先等人回北京，汇报原子弹预演的有关情况。总理，这是这次预演的报告，您看一下。从预演的情况看，我们的各项准备工作都完成得很好。有些事情我们再研究一下。中央和主席非常重视这件事。当然，科学实验不可能百发百中。但是这一次对你们的要求很高，希望能放降这个大炮仗。稼先同志，我又想问问你，把握究竟有多大？
稼先同志，我们都是上了年纪的人，有高血压。你这一紧张，就把我们的血压给紧张上去了。我倒不是害怕，倒真有点紧张。我当然知道你不是害怕。稼先同志，擦把汗，放松放松。好了，稼先同志，你接着说，你告诉我，这个把握究竟有多大？报告总理，到目前为止，我们的工作都进行得非常顺利。原子弹已经在试制工厂完成组装，很多关键问题都已经得到解决。啊，您看，总理，这好，铺地下，铺地下。哦，来。你看，这是原子弹的引爆和遥控工作程序。我们通过模拟弹共进行了50多次试验，每次都获得成功。哎，小邓，接着说。哦，还有就是测试、防护、气象、指挥、保障，各项核试验的准备工作也都通过预演得到验证。从预演的效果来看，我认为我们这个大炮仗应该可以炸响。保障，各项核试验的准备工作也都通过预演得到验证。从预演的效果来看，我认为我们这个大炮仗应该可以炸响。好，希望你们把工作做周到，对每一个环节都要注意保密。这一点请总理放心，保密工作我们绝对保证做到万无一失。国际上有几个大国在密切注视着我们，不排除他们对我们下手的可能性。所以啊，这个大炮仗一定要顺利的放响，响了，我们中华民族就长志气了。是，总理。好，你们先回去休息吧。对了，小邓，好久没有回家了吧？今晚我替你啊向爱萍同志请个假。爱萍同志，没意见吧？总理都开口了，我还有什么意见呢？小邓，不过就一个晚上，啊，明天一早我们在机场碰头，直奔罗布泊。是。哎呀，不好了，不好了，不好了！哎呀，爸爸的耳朵啊都被你们喊聋了。哎，点点、平平，爸爸不在的时候，你们有没有听妈妈的话呀？啊？妈妈呢？奶奶生病住院了，妈妈在医院陪她呢。稼先，西西，你什么时候到的？我刚到。哎，妈刚睡着，出去说吧。来。西西啊，你给我写的信我收到了，你说妈身体不好，可你没说生病住院呢。我要是写了妈生病住院，你能请假回来吗？那我还不如不写，我不是怕你心里着急吗？那儿苦吗？我有时候在想啊，既然这么苦，
干脆你就回来吧，什么都不用干，我养活你。西西，西西啊，这件事情我不能答应你，也不能答应妈。你是懂我的。我会放弃自己的事业吗？啊？嘉欣，那妈呢？你怎么交代啊？西西，我妈生我、养我，也疼我、爱我。我相信她会明白我为什么要这么做的。11床吃药了。妈，你要走了？我有紧急任务，需要马上赶回去。那你跟妈说了吗？妈睡着了，我没叫她。这样也好，要是她看着你离开，多难受啊！西西啊，我觉得妈她没有真的睡着，她是假装的。你看你们俩，这好不容易见一次面，怎么连句话也不说？他是想让我走得放心些、踏实些。其实妈她心里什么都明白。那你就放心去吧，路上小心点，保重。
那妈就交给你了。放心吧，有我在啊，我会照顾好她的。走吧。糟了，这里没有去机场的公交车呀！拦车！哎，是，快拦车！停下！停车！停下！停下！停车！不要命了！司机师傅，能帮个忙，捎我们一段吗？去哪儿啊？西苑机场。太远了，我不去。师傅，你就帮个忙吧，我们真的有急事啊！我这还有急事呢。师傅，大的首长，我才不信什么大首长要坐我这煤车。哎，师傅，这样，那个我们，那个抽烟，师傅，抽烟，好烟呐，大前门，来根，一包都给你，师傅。好，上车。哎，谢谢师傅啊，谢谢师傅。哎，今天运气真好，一包烟就坐上了车了，还是个煤车，你说是吧，老邓？老邓，看你笑的，你呀，都快成个黑人了，还说我呢，你也一样，满身黑黑的。小邓怎么还没到？他一向很准时啊，不会出什么事了吧？站住！干什么呢？同志，我们首长他要赶飞机。首长啊，哪来的首长？我怎么看着像煤窑里上来的？啊，小同志，你别误会，刚才我们是坐煤车赶过来的，所以弄脏了。这是我的工作证。哎，怎么了？这怎么搞的？你看，我知道这个工程代号是1级保密单位。他还真是首长，我看是假冒的吧？说，你这个证件哪来的？我自己的，还是不行。这上面的保密单位太重要了，我们必须查清楚。查清楚可以，能不能先让我进去再查？哎，这飞机快要起飞了，我要是赶不上飞机的话，就会误大事了。对不起，你不能进去，我要先去请示领导。那可怎么办啊？哎，小同志，要不这样吧，你让我打个电话，我的领导在机场里面等着我呢。我就打一个电话行吗？报告首长，您的电话。是不是小邓打来的？哦，我去接。好。首长，哎呦，我们的大科学家呀，你怎么成这副模样了？我是公子落难，一言难尽呢。大科学家像是从煤窑里出来的煤黑子，那真是公子落难了。这上将啊！是啊，这小鬼，你们都知道上将的官很大，但是我要告诉你们，这位首长比我还要大。比上将都大？是，那他是大将了。对呀，这是科技大将啊！啊，首长好。不，我不是什么首长，我和你们一样，也是普通一兵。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谢谢。小邓，我们走吧。哦，谢谢啊，经理。小心啊，这些都是连接雷管的电线。是啊，要像总理说的，做到严肃认真、周到细致、稳妥可靠、万无一失啊。对，同志们，我们一定要万无一失啊！哎，小同志，别紧张啊！这么多根线，错一根就不得了了，想不紧张也不行啊。别紧张，大家一起帮你看着呢，啊！哎，大家看，这些电线像不像是原子弹脑袋上长出的头发呀？像，还真像。是啊，我们眼里原子弹就是美人啊！现在我们正在给它梳辫子呢。张同志会说的还真形象，我们的原子弹梳妆打扮要出嫁喽！那辫子梳好以后啊，我们的美人就更漂亮了。依我看，这个装原子弹的容器，我们就叫它梳妆台吧。
好啊，让小邓一说，咱们的美人儿可就彻底火起来了，还真是风情万种啊！9月15日，美国国务卿拉斯克亲自去拜见苏联驻美大使多勃雷宁，就对中国核基地动外科手术进行极其秘密的探讨。美苏两国秘密接触的第2天，周恩来获悉了有关情况，立即主持召开中央专委会议，商讨应对措施。从现在掌握的情况来看，我们如果进行核试验，美国、苏联有可能动手，摧毁我们的核设施、核基地。但不管他们怎么样来轰炸，我们还是要搞试验。赫鲁晓夫说我们搞不出来，美国人也说我们不行，可是呢，我们终于搞出来了。我们搞出来的目的就是为了打破核垄断。假如我们不搞实验，那么他们可以讲你们不行，你们怕，所以我们必须搞实验。箭在弦上，哪有隐而不发的道理？发出去，越响越好嘛。好啊，我看这一条可以定了，一定要试验。第2条就是试验的时间问题，是今年试，还是明年后年试呢？我们大家讨论讨论啊。关于第1颗原子弹试验的时间问题，会上有2种意见，一种是今年就试，还有一种是等3线建设完成后，等1-2年，甚至2-3年之后再试。你的意见呢？如果真要晚试，我觉得会有不少问题。比如有些已经埋好的电缆，现在还得把它挖出来，等定下来要爆炸的时间再把它埋下去，这样就很麻烦。还有，我们要防止敌对势力的破坏，如果时间拖下去，也会出问题的。我说几句。罗总长说说。我们今年试也好，明年试也好，后年试也好，无非就是引起一番骚动而已。我主张啊，现在就试。真要等到5-6年以后再爆炸的话，我们这些人都退休了。是啊，是啊，我早就说过了。我等原子弹爆炸那天呢，我等的头发都白了。我支持早试。对美苏的威胁呢，我们要有防备，并且要做好应战的准备，但不能因此把该响的大炮仗藏起来不放嘛。我看大家的意见都很好啊。究竟什么时候试？我看请罗瑞卿同志写个报告，我向主席汇报之后再定。主席，你对罗瑞卿同志写的关于首次核试验时间的请示报告有什么看法呀？2种意见，讲的都很有道理。国际局势对我们压力很大，主张晚试的同志主要是从这方面考虑。等3线建设完成，我们有一定的战略保障。我们一准备实验原子弹，人家的神经就紧张喽。美苏之间最近的秘密来往，目标是很明确的。美国人不想单独干，要拉上苏联，这说明他们还是心虚嘛。主席分析的有道理啊。虽然在对付中国拥有核武器这一点上，他们的目标是一致的，但各打各的算盘，心里都有自己的小九九。原子弹是吓人的，不一定用。既然是吓人的，那就早想。这是毛泽东有关原子弹的又一句名言，他一语道破了原子弹的本质，也一针见血地揭开了由原子弹交织起来的国际关系的真相。有毛泽东一锤定音，中国第1颗原子弹的爆炸得以尽早进行。9月23日，周恩来在军委3座门会议室召集贺龙、陈毅、张爱萍、刘杰、刘希尧等人开了个小型会议，做出最后决定。那就早想。主席讲得好，这原子弹
早想好啊！这是对威胁我们的人最好的回答。时间定下来了，就在10月份。原子弹确实是吓人的，我们还要找参加实验的专家研究一下。万一不响，后果如何？响了，影响就大了。响了以后，敌人可能马上报复，不过也不一定。但总是要有所准备。军委国防工办提出要求，总参准备，防空公安有几道防线。美国可能动员世界上的签字国，说你违背了部分禁止核试验条约，要惩罚你。当然，有些国家是被迫的，也可能破坏你的生产基地。目标对着兰州、包头、玉门等地，我们要全力保护。爆炸试验原子弹是天大的事，这几处生产基地的防空部署，刘杰，你要亲自检查，同总参一起研究。敌人如果不破坏，可能打政治仗、学术仗。这方面我们有准备，打政治仗请外交部应对。还有一点，我要特别强调，就是保密工作。这个时期就根本不要写信了，你们自己除公事以外，也不要为私事打电话了。上梁不正下梁歪。你们今晚要开个紧急会，具体规定多少条，什么消息也不要漏出去，不该知道的人不要知道，对家里人也不说。陈老总，你可不能对外宾讲啊！哎呀，我不讲。万一不成功，让外国人知道了，风险会更大呀。哎呀，总理，我不讲，我呀都立了局令状了啊！今天会后，除参加会议的，对谁都不能讲。如此天大的事，各国都在摸我们，要严格保密呀。张爱萍同志去核试验场抓，刘杰在北京抓，规定出一些暗语密码。总的，我来抓。总理是既抓大事又抓小事啊，这么细节的问题都想到了，大家分头落实吧。好，会就开到这里。哎，爱萍同志，总理，你摸摸你兜里有没有纸啊？有没有记的东西？有记的东西掏出来。总理，我这兜里什么都没有啊。你还要去参加一个外事活动，一切要小心谨慎了。这次你去吧，今后你跟刘希尧同志就不要参加外事活动了。好，总理，我知道了。美国的第一颗原子弹，代号叫小男孩；第二颗原子弹叫胖子。苏联的第一颗原子弹叫南瓜。那我们的原子弹起个什么代号？有了，爱萍同志，叫什么？快说。那天呢，原子弹总装接电线的时候，小邓说那是原子弹脑袋上长出的头发，我说是梳辫子。那么多电线缠在一起，一动一动的，还真形象。好，装原子弹的容器叫梳妆台。你看咱们的原子弹呐，是个球形。我们就用谐音，叫她邱小姐。邱小姐，哎，好啊，这个名字好，敌人他肯定猜不透。就这么定了啊！整个密语系统就按这个思路下去。好，报告。谁呀？三更半夜到你这里来的，只能是李觉他们。哎呀，
说到曹操，曹操就到。你们两个真及时啊！请坐，来，快请。坐来。总理啊，布置我们制定原子弹试验的密语。爱萍同志是要我们一起出主意吧？3个臭皮匠顶一个诸葛亮。我刚才啊，跟刘杰同志商量，草拟了几个密语，你们看看啊。哎，这个名字有点意思。我是从邓稼先同志的话里得到启发的。他说原子弹上有那么多电线，像头发。哎，这个接电线呢，就像书便。对啊，这就是拟人化嘛，既保密又形象化。我们要把原子弹试验的各种技术用语起个相应的密语，这样将来我们在指挥、协调、通讯工程中就不会失密了。哎，我有一个，你们看行不行？哎，说吧。原子弹装配就叫穿衣服，怎么样？穿衣服？哎，好啊！邱小姐要出门了，那当然得穿衣服了。我也想一个，你们看，原子弹吊上铁塔，在铁塔进入塔上工作间，该叫什么呢？邱小姐要住进房子了，那就叫进房间，或者叫进洞房。不好，上了塔叫住房间，那在塔下的装配车间叫什么？哎，这个不难，原子弹在装配车间，咱们就叫它住下房。住下。进入塔上的工作间，咱们就把它叫住上房。可以啊。好啊，想得好啊！好一个上房下房，太形象了，就这么叫吧。刚才爱萍同志还说呢，3个臭皮匠顶得了一个诸葛亮。现在我们是4个臭皮匠，已经超过诸葛亮了。来，我们再合计合计啊！好，来，你看，季辽同志啊，你看。第2天，张爱萍向周恩来递交了密语表，原子弹的密语叫邱小姐。原子弹装配密语叫穿衣，原子弹在装配间密语为住下房，原子弹在塔上密闭工作间密语为住上房，原子弹接插雷管密语为梳辫子，气象的密语为血压，原子弹起爆的时间密语为0时。同时，密语表中还制定了工作机构和首长的代号，核试验场指挥部为20号。中央专委办公室为177号，毛泽东是87号，刘少奇是88号，周恩来是82号，聂荣臻是84号等。为做到万无一失，总装车间共装配出2枚原子弹，1枚用于试验，另1枚备用。它们的工程代号分别为596-1和596-2。为防止特务破坏，从罗布泊通往北京的电话专线，每一根电线杆下都有一个民兵站岗。9月28日，596-1和596-2 2枚原子弹从青海221工厂秘密起运。根据周恩来的指示，这趟专列被定为1级专列，由中国最优秀的火车司机驾驶。沿途经过的所有火车都要为专列让路。连横跨铁路线的高压输电线在专列经过时都要断电，以防电磁感应引起电火花爆炸。专列所经沿线都由公安干警和解放军战士警戒，到了2省交界处，由省公安厅长押运过境并办理安全交接手续。中国的原子弹即将炸响，美苏2国加紧了谋划。白宫通往克里姆林宫的绝密专线异常繁忙，电话、电报、传真几乎24小时不停。与此同时，大批美军进驻台湾，做好了开战准备。美军第7舰队的核潜艇也开到中国大陆的沿海地带活动。美国的新闻媒体毫不遮掩地宣称，这样做是为了随时能够向共产党中国发射猛烈的核火力。
赫鲁晓夫紧随美国的部署，命令沿中苏、中蒙边界驻扎的苏军进入战备状态。苏联的战略火箭总司令部也忙碌起来，各种仪表上的红、黄、绿色灯全天候闪烁，一个又一个电报下洲际导弹部队。父亲，静儿，你看看这个。啊，对原子弹作战之性能及其所发生之效用与限制性之阐述，对原子弹与核子弹作战中可能发生之效用，以上二者性能之分别说明。父亲写的这是研制原子武器的计划。这只是我拟的提纲，你拿回去，再好好研究一下。哎，好。哦，对了，美国和苏联现在正在密切关注大陆的动态。如果实行军事打击的话，大陆的核试验必将胎死腹中。静儿，到了这个时候，我比任何时候都清楚，别人是靠不住的，我们一定要靠自己。我说过多少次了，大陆是在我们手里丢掉，就必须从我们手里给拿回来。我们只有战，才有生路；不战，只有死路一条啊！这也是我最后的底线。今天我就再跟你说一次，我们与其困死在台湾，不如堂堂正正的死在大陆；与其被朋友出卖而死，不如轰轰烈烈的战死在沙场。父亲，我记住您的话了。好，拿回去，好好的研究研究。好。10月12日夜，第一颗原子弹邱小姐住进下房，这个下房就是距离原子弹爆轰试验铁塔150米的地下装配车间，然后开始穿衣，也就是最后的现场装配。我是20号，我是82号。邱小姐已进入下房，正在穿衣。好，一切顺利。把我们的邱小姐打扮得漂漂亮亮的，人见人爱啊！邱小姐要出嫁了，我保证她会是最美的新娘子。好，好。哎，现在你那边的血压情况怎么样？血压情况不太理想，所以临时还没有确定，请82号指示。密切注视血压情况，还有，要尽早确定临时，及时向我报告。是。
啊，这儿全都安装好了。是啊，都安装好了。他们啊，每一个都安装得非常仔细，真不错啊。啊，在这么短的时间里，效应测试装置全部就位，真了不起呀！是啊，王老，您看，连这些大家伙都弄来了，真像个战场啊！是，那倒是啊，这是一场特殊的战斗啊。是啊，原子弹一爆炸，这场战斗的结果就要从这些效应物里表现出来了。啊，哎，老程怎么样？有把握吗？哎，王老、小邓啊，你们能100%把原子弹炸响，我就能100%的把效应结果测出来。哎呀，王老，老程在给我们下战书呢啊！好，我们接受挑战啊！王老、小邓啊，怎么样？这里都检查完了，你们都挺辛苦的，要不这样吧，到我家里去，啊，弄些吃的，还有一些问题我们再讨论一下。好啊，好啊！我早听说你夫人也跟着到了罗布泊，在这儿安家了。走去看看。好，走。好，走，你带路啊！哎呀，王老、小邓啊，那就是红山，我家就在那儿。啊，果然是百闻不如一见呐！啊，王老，你听闻什么了？让小邓说吧。老程啊，我们听说一个美丽的像童话一样的故事。哦，什么故事啊？故事说的是还卖关子啊！边走边说吧。来，好，小心啊！来，王老，慢点，来，小心。哎呀，红山中间呢有条山谷，山谷中啊有条小溪，小溪旁呢有块巨石，巨石旁有座小屋，小屋里住着个大嫂。大嫂养着一群鸡。这是今天的1号，这是昨天的2号。昨天的1号我吃了。别数了，都拿出来吧，正好你们1人3个。哎，嫂子，忙着呢。小邓，你看，外人说煮几个鸡蛋给你们吃。嫂子，不用客气了。我们喝杯茶就行了。这哪成啊！到了我家就是客。再说你们跟开甲一样，没日没夜工作，补身体要紧。哎，嫂子，真的不用了。不行，等会儿啊。哎，小邓，你刚才不是说这山里有一木屋，木屋里住着一个大嫂，大嫂养了一群鸡，鸡下了1窝蛋。老陈啊，这些蛋是嫂子辛辛苦苦攒下来给你补身子的，我们可不能吃啊。哎，有福同享，有福同享啊。老程啊，这鸡蛋上面怎么还有数字呢？哎，这外人心细，他为了让我吃新鲜的鸡蛋，每天在每一个鸡蛋上面都写了日期和编号。我呢，永远是吃1号的，2号和3号留给孩子吃的。哎，小邓，先到屋里坐吧。啊，好。这水煮蛋真好吃。确实好吃。开甲啊，你真是娶了个贤妻良母啊！我娶了她是我的福气啊！我说过，我做的每一份成绩都有她1半的功劳。开甲，你就别当人的面夸我了。来吧。哎，药山，来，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个王老呢，他是江苏人，是我的老乡。这个小邓呢，他是安徽人，也是南方人啊。你做的水煮蛋呢，正合他们的胃口啊。嫂子，你做的水煮蛋是又甜又好吃。别客气，多吃点儿，家里还多着呢。来吃，哎，吃啊。快点啊！你是不是让爱人把家里的糖全放里边了？哎，这就叫集中优势兵力打歼灭战。这就叫吃了水煮蛋，一炮打响原子弹。哎，对，小邓这是豪言壮语嘛。来，消灭他！消灭他！来，父亲。金儿，有事儿吗？父亲，有好消息。是美国要对中共的核设施动手了吗？
刚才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麦考恩来电话，向我方通报了他们的行动计划。给我说详细一点。是这样的，我们共有26名空军官兵在美国军事基地接受秘密训练，现在受训基本结束，他们可以执行任务了。美国人是想让这26个人去摧毁中共的核设施？不是摧毁，是要获取中共第一颗原子弹爆炸的第一手材料。美国人还是不敢拿中共开刀啊！父亲，您别着急呀，只要他们拿到了原子弹爆炸的资料，势必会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到那个时候，他们自然而然就会动手了。也是啊，如果中共的原子弹爆炸成功，美国人自然知晓其中的厉害，一定会有下一步的行动。如果中共的核试验没有成功，父亲心中的这块石头可以暂时的放下了。所以说这件事情对我们双方都有利，我方应该全力支持。关键是美国人参与了这次行动，就等于是把他们给卷了进来。无论是成功与否，对我们都是有利的。父亲，这是我们的行动计划，请您过目。这次行动由美方提供 C-130大力神运输机，由我方人员驾驶，然后采用超低空飞行进入大陆。进入大陆有把握吗？ C-130运输机配备美军刚刚研制成功的地形航行雷达和红外夜视仪，这些都是最先进的设备。这些最先进的设备完全可以躲避共军的雷达。再说，我们这些飞行员在美国空军基地接受了严格的训练，他们有专门的反电子侦察手段。